随众时第五，闻前垂声，即当整衣服。凡木石铜铁，大而有声者，名曰前垂。闻声不欲整理，临时则有仓促之失。临时奏怨，皆当恭敬。时前念供，即唱声拔；时后诵记奏怨，皆当起恭敬心，不得善意慢怠，自损己德。出生饭不过七粒，面不过一寸，馒头不过指甲许。多则为贪，少则为铅，其余蔬菜豆腐不出。凡食是米面所成者，方可出之。若蔬菜果裸是绝食，非五谷之淡食，不成食，故不出也。七粒者，言其极少，以咒怨力故，能令诸鬼神遍皆饱足。多则为贪者，是一时之泉言，恐无事之徒狼藉在地，令谭月积贤。少则不成法术，反成懈慢，故非所宜。行户虽云七粒，而无千贪之说。清规云，饭不过七粒，太少为千，亦无贪词。指甲许者，爱道经云，出生秉如指甲大是也。世超云，出生或在等供前后，随情安置，按四分律，佛令比丘实时。若人非人，应施与时，乃至一团旧譬喻经及杂事律，不得实尽，当留于普施群生，勿拘一类。制度论，令出时时先献三宝，后施四生。涅槃经，因旷野鬼受不杀戒，不得肉食即死。佛赐随有佛法处，悉施其时。若有住处不施食者，是魔眷属，非佛弟子。根本律，鬼子母从佛受戒矣。佛令善不周所有弟子，每于十次施众生时，余生行末，设食一盘，呼其名字及五百子，皆令饱食，并于现在众生、江山、河海、诸鬼神等，皆悉运心，令其饱足。凡出生安着掌中，想念寄云：汝等鬼神众，我今施汝供，此时遍十方，一切鬼神供。其时当安净盘子上，如无盘子，方安掌中。右手拨着净物上，弹指三遍，念记宜，更念遍识真言、普供真言各七遍，大善。凡遇时作五观想：一、计功多少，两笔来处。计功多少者，为当观此时因垦殖云除，收获柔制，冲没淘汰催煮而成。作夫流汗何及，食少汗多，公众辛苦如是。入口即成不净，宿习便为屎尿，恶不欲见。我若贪着，当堕地狱，吞热铁丸，初为畜生，常他宿在。如是观已，心生厌离，方堪受食。两笔来处者，施主为求福故，减自口腹，割妻子粪而施将来。若无修行，粒米难消。古云：粒米重如山是也。二、存己德行，全缺应供。自当思维蠢度，己之德行。如不持戒、坐禅、诵经、迎三宝事，则德亏行缺，
不应受他共施，受则为施所堕。德行虽全，犹须观法，方消信施。故天台云，不问起时众时，皆须作观。若不入观，即论生死。所谓学道不通理，父身还信师，长者八十一，其数不生耳。年齿既已高，园中训不生，教有明文，岂容不信。三防心离过，贪等为宗，为此心具足无量无明烦恼之过患，而贪嗔痴是其根本，故曰为宗。行者实当防之，根本若浅，诸过顿离。故于美食不起贪想，于出食不起嗔恚，于不出不美食不起痴心，做事观矣，乃可受食。弥勒所问经论云，一切恶心皆从贪嗔痴起是也。四正是良药，未了行枯，四大成身常为饥渴所病，苟非饮食则行枯色脆，无有进修道业。是以饮食正之身，治病之良药，修行进道之机关。如有贪着，则反成尘阿矣。阿育王经云，幽波极多，以一气盛满乳糜，又以一空气病治，亦贪食比丘前。欲言如可待冷，稍稍饮之。而比丘贪食心重，便吹食冷，乃病食之。极多曰，乳糜虽冷，汝心固热，复须冷之，当以不净观为水，除此心热。若见饮食如服药响，比丘食净，即便吐出，满于空气。极多曰，如可更食？比丘曰，不净何可复食？极多曰，汝观一切法，犹如剔土。因为说法，比丘精进思维观察，得阿罗汉果。五未成道故，方受此时。不时则行雷色变，道业难尽。今未成就道业，故受思时。苟不未道，则粒米难消。故古德云，未成道业，失将来。道业未成，争消得。凡未受时，当作此五观。若自知道业未成，须深生惭愧。故行护云，所时须生惭愧，常作观法是也。摩德勒伽论云，若得时时口口作念，第一持默念云，愿断一切恶；第二持念云，愿修一切善；第三持念云，所修善根回向众生，普共成佛。无喝食好恶，不得喝咸食之出美，不得以食思所语，若止于狗，物属生邪，食无偏党，私语即犯道谦。众食未净，与狗即成非法，受食正当前功作官，止于狗即非威仪矣。来意时不得言不用，若即宝当以手让却之。义者敬也，争天也，言不用则是谦逊。出生复动重念，让之则功逊何已矣。不得早投，使风泄落临波中，自时尚不宜早投，况同众参。
思有三过：一、动他念；二、失威仪；三、逆守污波得罪。不得寒食语。设有人问，厌以方应，况自发言可乎？不得笑谈杂话，心存五官，即无此过也。不得绝食有声，凡绝食，须和存稳，饼果当细掰食之。亦不得错耕舟作声，如欲挑牙，以衣袖掩口，不掩则自失威仪，复令人厌恶心起。食中或有虫蚁，宜密藏掩之，莫令灵丹渐生疑心。灵丹即彼作也，若令彼见，或疑忌心生，至于变土，不能复食也。当以坐食，不得食气离坐，更坐食，有病无犯。不得食气，以手指刮碗拨食，是饥饿相，非出家宜。亦不得以舌试食，凡食不得太数，不得太迟。数则失仪，迟则动众，亦不得一粒狼藉而食。不得夹食，不得缩鼻食等。行食未至，不得生烦恼。行食是意识也，五官存心，实怀惭愧，则烦恼不生矣。古云：呆呆四顾起贪心，念食吞金咳嗽频，露粥错羹包满口，开单斩钵响珠铃。或有所需，默然止受，不得高声大唤。虚同虚所也，未以止受宁之，彼未取也。不得晚播作声，如前第九戒中事。不得食必先起，除有急事疾病，不能久坐无犯。若为生智，闻白锤不得抗拒不服。白锤是举罪之规，抗拒是抵触不顺之貌。如其不服，声称为和，即非好声。古人闻善言则败，有告过则喜，斯皆圣贤气象，何不效之？饭中有骨，去皮食之。命依食柱，道有食存，故以习之，不可见气。至逢禅师，一日宴坐，有神跪于前，师问为谁？曰：护戒神也。师曰：吾虑数千未舔，汝知之乎？曰：师有何罪？为小过耳。师曰：何也？曰：凡折波水，亦施主物，施常折气之，非所宜也。言气而饮，师自此悉饮之。不得见美味，生贪心，自口食，不知食之过患，故自贪无厌。如习亦沙弥贪爱烙味，死即作烙贫中虫。复亦沙弥贪着龙宫相犯，死后为龙，欲夺龙宫，杀诸龙鼠，危害非小。是故食不可生贪心也。不得偏重食，生物偏重，准直成罪；自物偏重，是无禅人。生未食，不得先尝。若未生作食，欲知咸淡，先尝无过。习唐登州文登县郭行妻王氏生一女贺慧，江中自言：愁先世常灾之报，以此世人也。礼拜第六，礼拜不得站殿中央。
是住持位，纵无住持，亦有监事，复当防后来之人。住持者，弘扬正法人，乃善之事也。凡礼拜，须敬冠束，露顶显足，早起及二十粥饭，当觉扬之。若不如法，洁净，礼便获罪。有人礼佛，不得向彼人头前敬过。敬，敬也，过也。敬过，一，自失尊敬；二，乱他官法，获罪非轻也。凡合掌，不得食指参差，不得中虚，不得将指插鼻中，须平胸高低得所。参差中虚，皆属慢惰，插鼻高低，是宜不终结，有失观瞻也。不得非时礼拜，如遇非时礼，须待人进食。非时为不合众规，则违逆生智；人进，则不令众动念。施礼佛，不得与师并礼，当随师后远拜。并是彼并其礼，随后为在师之身后，亦不宜逼近，故云远拜。师拜人，不得与师同拜，同拜则尊卑之仪失矣。在师前，不得与同类相礼，在师前不得受人礼。同类礼则失尊师之分，受人礼则失自卑之仪。即手持金像，不得为人作礼。金像乃人天所尊，岂宜持之礼人？凡礼拜，须精诚作官，教列七种礼，不可不知。不杂于念曰精，真实至敬曰诚。七种礼者，一，我慢礼；二，求名礼；三，身心恭敬礼；四，发自清净礼；五，通入法界礼；六，正观修成礼；七，实相平等礼。前二非礼，后五亦有浅深，如鱼处事，此不凡出。作观，后五礼即是观，或作能礼所礼，性空即观。听法第七，凡欲挂上堂牌，宜早上堂，莫待法鼓大擂。若不早往，临时仓促，失仪，身心烦躁，不入法理。整理衣服，平视直径，衣枕则仪数，平视则心端，直径则表正也。作弊端言，身业术也。不得乱语，口业术也。不得大咳唾，一则动众，二则污地，三获罪非小，相如经说。凡闻法如饥得食，如渴得饮，寸阴无气，不厌多闻，方名佛子。凡听法，须闻而思，思而修，此是闻思修三会，缺一不可。若闻而不思，如人种田不下种子；思而不修，如不灌溉，云除，终无结实。三会若立，则三圣之果可获矣。不得专记名言，以资谈禀。专记名言，如人说时，亦如属他珍宝。若资谈禀，经夸资见，不求礼物，增长漫床，知见利之，反成毒药。故云学者为四世堕落。如法律三昧经云：一，学不知，善权方便，轻慢失有，无有一心，极易硕转；二，学文特进，无有道力，
但贪名誉，妄人近事。三、学所事师不勤苦，当得成就，虚势共高。四、好学道，反持艺术，彼佛身经，言道同等。此之恶见，胜于毒药，有害法身慧命也。不得为慧称慧，入耳出口。慧者，领悟也。为慧称慧，是自欺不实。入耳出口，无气勿激，是欺他人。古人云，君子之学，入乎耳，着乎心，不乎四肢，行乎动静。小人之学，入乎耳，出乎口，耳目之间，四寸耳，何足以每七尺之躯？年少沙弥，戒力未固，一更学律，不得早复讲言。讲言即法习，乃讲经处也。戒力未坚，则心智无定，足根未稳，随风上下。况大小二圣，性相两中，悉能融会，非舍此心彼，则播无因果，互相抵毒，至招无见众千，故不可不慎也。无苦章句经佛言，夫善之事，欲教心学，稍稍以见，教与模式，令护魔因缘，生死最苦，无道分明，令性最福，世事了了，乃可遇道。习学经典第八，宜先学律，后学修多罗，不得违越。学者觉也，觉悟所不知也，又学由是也。气不是，则无以成美观，人不学，则无以成圣德。故学所以殊神达思，怡情至性，圣人之上物。古云，目无知，谓之慧，人不学，谓之古。自古圣贤犹悟于学，况今凡夫有不学而成人者哉？梵语修多罗，此云经。经由静也，是三圣人有旅而通至涅槃之静路也。夫学必依圣教，不得违背越次而学，故先律后经，如得神墨，规矩在手，先经后律，如无神墨，则方圆失度矣。凡学一经，须先白师，经完更白，别学某经。沙弥世见未广，不知法之次第，学之所宜，故须先白师许，然后学。蔽日有所进，温故习心，静夜之暇，常在失策。大律佛令二种学业，一诵经，二禅思。禅以极妄显真，解以开发妙慧。般若经云，禅学谓之开智，讲学谓之演智。不得口吹经上尘，一口气臭秽，二失尊敬心，应以静物服之。文殊问经云，庄严供养句，以口吹去灰者，堕优婆罗地狱，行报作封神王。不得经案上包藏茶墨杂物，以污浊清经故也。清规云，私藏茶墨，取笑旁观，亦不得以外书及不净器物，乃至头帽扇等安在佛经律上。人阅经不得静笔案前经行，致失静意，乱他心念，凡经籍损坏，一速修补。
吉是经典，损即速补，无治坏烂。今如父母，父母有病，可速治之，无治于难疗迟矣。沙弥本业未成，不得习学外书，指使治世典章。本业未成者，为实虑未存，威仪未具，即沙弥所应学之经法，如四十二章遗教、法华、楞严经等，指使子为百家诸子，使为诸国使及，凡有一代君臣，必有一代之使。使者，所以即当时法不法，得失之机也。如尧舜之德必殊，直角之行必殊，天时人事善恶障匹，莫不毕露，以谨后世，取信将来，故谓之信时也。外书如三皇五帝之典，孔子姬旦之集，乃至四书五经，孝以治家，忠以治国，修身养性，辅国利民，故云治世典章。尤其教子修身齐家，故名为外。三圣圣教，教敬心惑，见自本性，明之为内。辅行云，若学外书，小圣教中未服外道，十二时许一时习外典，若大圣中初心菩萨一向不许，且令进行，至六根敬畏，学应不难，而亦未完也。古德云，多知多事不如习义，多虑多思不如守一，虑多至善，知多心乱，心乱生恼，至善防盗，因显才艺，是谓愚蔽。一计一能，日下孤灯，一能一计，空中文瑞，不得简应付道场经习学。凡学习经典，需求理会，或奉诵，或受持，若未应付，则不应学。应付者，未必执劳鼓等从事，以应他父请，名为应付。佛教中本无应付之名，何有应付之经？经言应付道场经，是比应付生为人礼诵之金忏，即水陆科文等。然金忏乃如来无上法宝，受持一句一记，则罪灭福生，永为菩提种子，而将冒世间财力，成为可痛，或有信心弹乐请生，欲求福以利存亡者，佛为听比丘说偈咒怨，乃至未奉一经，足以利彼，殊无应付之事也。不得习学伪造经典，如《金刚转》《金刚论》《血盆》《妙杀》《救苦》《分诸》《受生》《北斗》《法华三卷》等，有《梦受生经》《无垢子著》《太初语录》《思》等，皆是魔说，不得习学命书，为以阴阳七正、五蕴六甲、占比受咬、穷通之书。然天有可攘之灾患，人有可转之祸福，所以为善则降之百祥，不善则降之百殃。故云一念之善，祥风和气；一念之恶，妖心厉鬼。一言之善，则荧惑三疑，击鼓验金，足为成见。况其事忧理为，汉能尽彻。故汉还谈曰：天道性命，圣人所难言。自子贡以下，不得而闻，况后世浅如能通之乎？众能比之，
实非世子所宜，有害自他，坏乱正法，或非小也。相书未察形貌，观神气，以达祸福之书。寻其书前后相传，共有27家，原无正宗，谬以达摩为始祖，欲取信后人，而诬谤圣人，坠若弥天矣。富贵贫贱，好丑得失，皆由术士自作善恶业因，故于今生报德，总别一正之果不同。此乃第八世相分所变。既相分已定，天地鬼神不能一意，唯自作善恶，则能牵之，故非人所能测。岂可以形貌观而知之耶？世子勿被私惑。医书为治病方耳之书，东华始自神农，察草木寒温之性，辨君臣浊使之意，作药方以疗民疾。皇帝作内经，命渔父岐伯雷公察明堂，就脉席，乌篷同君，处方耳而医道所立。嗣后华佗、扁鹊、葛仙公、孙真人、张仲景等所集皆曰医书。西国则医方名论及岐伯之书，原非世子所学，由乱道心，防废正物，倘一错用，则自损损他，故如来有背痛之余报。扁鹊、昌公有不免之祸行，众得流水岐伯之妙术，实非圆顶方袍之一习也。兵书如太公之六韬、黄石公之三略及孙武子之十三篇，世界征发正法之书，大非世子所当学习。如大灌顶经佛言，我灭度千岁后，当有比丘要习兵法。附近国王及诸王子福相成名，以毁无法。因是以后，当欲恶心断灭无法，塔相毁坏，无有神验，善神不复迎护，故使毁坏无人遮治，我之法化于是渐灭。卜世书归曰卜，师曰是，师草一生百经，用此沾之以决疑，故曰卜世。晋臣严寒、郭璞常欲与之事，寒曰年在天，位在人，修己而天不与者命也，守道而人不用者性也，自有性命，无劳师归。是如尚不肯习，况世子何更反学，实可修也。天文书为仰观天象，日月星辰，会备荧惑之变，以瞻国之风险，人民之灾异。其始自皇帝虚仲、唐何干石等书，而佛教中亦广明之，如《摩登伽经》有旃陀罗名地圣伽，广说28宿及七曜等，一一各出其心之名数、心之形状，即以心性技法所需，日行度数。又有六宿，一日一夜，共月俱行，为壁、井、堤、翼、流、壁七曜，及罗侯、会通为九星。又因与星行离日近远，便所生人善恶之相，复瞻诸宿离日近远，便于其力成坏之相，复瞻月在某宿，天宇多少，并日月博士所主之事，
夫瞻日月所在，地动吉凶之象。后乃为佛广破其象，大论第十卷，以略变心法。未若月至卯、张、堤、楼、巳、未、地动、属水地神，是岁无雨，不宜以脉。若至柳、尾、鸡、毕、魁、威、地动、属龙神，斋铜钱。若至申、癸、辛、整、亢、奕、地动、属金翅鸟，斋铜钱。若至辛、绝、房、吕、戌、景、毕、资、斗、地动、属天地，安稳丰乐，宜五谷，余如心书。非金属药，亦非玉，世事之流。故经云：不得仰观立树，推步盈虚，日月博士，星辰变怪，山崩地动，风雨旱涝，岁熟不熟，有意无意，亦不得知，有犯思忌，非沙弥也。地理书，非名九州、九道、九三、九折，国土之典。是今堪于家，则生居死葬之书，起自郭璞。璞得清屋子、清囊经，故能卜筮地理。然祸福之定数，由于前因。前因虽定，修善可以灭其余殃，习恶即损其福佑，修善可补前非，岂容积恶而图地报之三多？仁义不修，而求枯骨受之五福，三代未所见有，孔老亦未常言。故事云：风水人间不可无，全凭阴质两相符。富贵若从风水得，再生郭璞也难图。灌顶经云：四种童子白佛言，凡夫坟冢何故有诸鬼神依附？佛言：皆是五谷之精，妖魅幻化，或横死之鬼，无所附着，依以为灵；或是树木山林之精，骨未朽烂，故有为灵。骨若糜烂，此灵即灭，无有气势，亦不能为人作诸祸福。或是乡村心印中人，在世无福，又行邪产，应堕鬼神。或为树木杂物之精，无天福可受，地狱不赦，重担世间，福有人春，既无天善，及诸饮食，遂恐动于人，作诸变怪，煽动人心。凡夫闻见，即便设福，未知为神，或妖邪之师，以以为神，逆诸祸诱，欲得长生，愚痴邪见，杀生慈祀，死入地狱，恶鬼畜生，无有出时，可不慎之。图称书，是符称之书，为称计来验，符合无差也。乃至炉火黄白，是丹灶黄白之术。淮南传云：有中篇八卷，言神仙黄白之术共二十余万言。道家炼真经云：丹砂炼之，一反而成白银，二反而成黄金。习汉道士李少君奏曰：臣能凝汞铅成白银，非丹砂为黄金，金成福之，白日升天。吴帝信之，后悉无厌。唐武宗好仙，道士赵归真与金丹服之，
药发躁闷失常，睡崩，斯等皆获欺君之罪。今有余人屡受私祸，至于亡身破家者不少。然四子舍玉帛如弃剔拓，乃出家为道，长生益术，不是四大皮囊，气质心性，求为守师之鬼，万物一厌。世子之身如幻，事不久停，物自本心，真常不泯，岂可反生贪爱，学此漏术，成为可耻，智祸惑人，玷入法门，获罪非轻。神奇鬼怪符水等书，有符而灵曰神，无符而昧曰鬼。诱鬼者欺也，欺人以求饮食也。此谓降神降鬼，化符训水，治病治鬼，邪巫幻术诸书，妄说吉凶祸福，祸人取利。起自张道陵，自称鬼竹道，造符水，教路之术，传自张角。角以妖术种种怪异教民，妄咒符水以治病，众见怪诞，神而奇之，故曰神奇鬼怪。角后判为黄金贼焉，乃至元光伏击外道安宅咒、知劫咒、知人生死吉凶咒、解诸阴生咒等，自不做，不教他做。灌顶经云：阿难，白佛言，如来所有言说真实不虚，然末世中多有诽谤。佛先说诸经法，有咒术者，或云应学诵词修行，或云不应修习静咒。诸经法中更互不同，反复前后，故使末世诸比丘等有信行者，有诽谤者，是故重问于世尊耳。佛言：我经中说诸境咒术不应行者，为诸异道邪见法术，祸乱万性，但为利养以活生命，我所不许。经无所演，灌顶章句，真实咒术，阿含所出诸经杂咒，尽欲他导诸众生故，不同异道，为利养也，但为度脱众生恶难，遭苦患者，令得苏喜，故无今听许。当来末世四辈弟子，入我法中，受持境界，多所缺犯，心不专一，急难之时，遭极苦难，向诸异道邪见法中，以求福佑，欲脱重难，不可得离。不知数对前世业缘，而到异道所，跪拜问讯，愿见救护。异道言：随汝所愿，吾当祈请上通五关，下言地祇，令汝得福，救度为厄，不复招苦。复言：或汝先生犯诸过恶，或言七世殃救所引，为王官所戮，受诸责罚，或言牵引灭及门族，或言汝妻主为九幽所罗，魂在泰山，当以匹帛随方之舍，救赎汝等妻主之魂，拔除汝等七世之过。又言汝为三宿鬼神星宿之神所扰害，致诸病痛，当以白牛白马种种肥美饮食，祭月歌咏鬼神，可获大福，除汝为难。佛告阿难：末世众生为诸邪师所惑，杀众生命，欲救为恶，杀者得罪天神地祇，悉不但食，
是故我今广演灌顶章句真实咒术，化诸未信不解道者，汝当宣传，勿令毁失，不得习学宣卷打记。即今无为教之金刚卷，一人宣之，众人贺之，曰打记。不得习学外道书，除智力有余，唯欲知内外教深浅者，可以涉猎，然勿生习学想。猎亦作猎，猎见也。内外教如前世。大经云：佛告诸比丘，出家人应修慧学，寻旧经典，不得批读外书。我涅槃后有愚痴破戒人，舍十二部经，读诵种种外道典籍，闻诵手鼻，续不尽悟，言是佛听。如是之人，以好旃檀，冒于瓦木，以甘露，易于恶毒。故论云：若菩萨于佛所说，弃舍不学，反学外道邪论、世俗经典，是名违犯。若上聪明人，能速受学，得不动智，于日月中，当以二分受学佛法，一分学外典。若于世顶外道邪教，爱要不舍，不作弃想，是名违犯。法院云：若一向肺内寻外，则便得罪，众结礼行，唯可暂息，未服外道，还须厌离，静修内业，勿令争胜。若偏单着，则坏正法，岂成生宝？若专读外典，歌咏琴棋，奉诵诗书，涂销日月，内教法要，救生为吉，文傲礼深，词华密博，能解一句，演无量意。新旧经论，卷轴数千，诚不亏减一句之意。外道不及之事，日夜勤学，若为白衣笑我无知，不学试点者，何如熟人问我经意，不能答也。居内不闲于外，未足可修，在内不解于内，此入迷甚。良由时将末法，人命转处，无常交臂，朝不谋细，恐一入名途，累劫难出，再遇佛法，想见无由。虽经论许一分学外，未服外道，此为上智聪锐者说。先安于内，坚令之外，机变锋芒，出言观点，内外博救，堪为师将，得如经说。未服外道，今自量身，处事无能，神事常闭，余状横开，自救无聊，何能利人？色相不通，何便疏脉？愿自退思，行己为学，亦不得以佛经揉杂数典。如《灵报》记云：唐赵文信，遂州人，贞观元年暴死，三日复书云：至明王所，王问汝修何功德，答言：一生以来不修功德，唯好与信文章记录。王言：余信是大罪人，现在受苦，颇曾是否？答言：虽读其文章，未是其人。王即遣人引出余信，乃见一龟多头，归去少时，现一人身来云：我便是余信，唯在生时好作文章，妄引佛经以杂俗书，诽谤佛法，为不及孔老之教，今受归身，苦之极也。不得习学诗词，智之所发于言曰诗，言之所吐于文曰词。记云：书算卜术，数典文诵，句式施法，非出家业，
故不听学，不得着心学字求功，但书写端楷足矣。楷即楷书，乃上古王次宗所作，足以宣文显义，何更着心求功于草隶。今时出家多有不修正悟，而昼夜求字精巧，终年苦心，弥不知醒。纵饶学到中王之妙，成虚之巧，亦何救于生死，诸佛不赞，阎王不受，终为废物，成何抵世。景训云，欲治杂学以防正业，故学书不得为号。然古高僧亦多易学，或经草隶，或善篇章，或医术驰名，或阴阳显喻，皆为精穷内典，旁涉于中，无非志在护持，助通佛化。经时四子，名时俱上，能书写则称为草圣，通俗典则自号文章，择地则名为山水，补数则呼为三命。岂亦舍家是佛，而随顺俗流之名，本图厌世超生，而翻袭生死之业，沽名妖利，富士精能，行彻方袍，心染浮俗，毕生虚度，良可哀哉。不得污手执持经，因果经云，着手请经，当堕彻中重报。阿难请戒律论云，生离白衣等，因读诵经律论等，行语手执翻卷者，一刀立天岁数，受触报二亿岁，堕张禄中，横背折脊，苦痛难忍。若无忌戏言，捉经律论，亦遭前报。若安金像房堂言前者，以刀立天岁数，一千岁受畜生报，二一岁堕猪狗中生。若得人生一亿岁，恒常作客，吸血不得自在。对经典如对佛，不得戏笑。经是佛语，亦是佛师，故对经如对佛，一言一记，千劫难逢。众不解意，诵之亦种善根，故需特加尊重。律云：圣吾卧诵经，若才觉疲倦，懈怠心生，即当痛念人命呼吸，如旧投然，又何暇于懈怠哉？不得岸上狼藉卷至，至因至，经卷鞭刺成夹曰至，狼藉为参差杂乱不齐整也，不得高声动众。凡读经要知聚斗生法，华范了然，若随众奉诵，身以调和，不得自是。若自习学，身虚低小，勿动众念也。不得借人经看不还，即不加爱众，以致损坏。经法是三圣人之父母，同家爱护，无有彼此。如有不敬损坏者，俱得慢法之罪，借而固心不还者，即得道罪。经云：借取与必分明，无为契约，以失信道。入寺院第九，凡入寺门，不得行中央，须沿左右边行，沿左先左足，沿右先右足。行中央则唐徒无尊敬仪，如是公府衙门，下官尚不得中敬，况法王宝殿，而可不回顺左右乎？当随门夹举足出入，沿左手边先举左足，沿右手边先举右足。大律云：
行时先下脚跟，后下脚趾，平视直进，回时合身踵回。西国四徒云：入出之时，西转面向佛。若礼三宝，常念体为是一。何者？觉法满足，明佛所觉之道，明法学佛道者，明生则知一切凡圣体同无二也。若入四时，低头看地，不得高视，视地有虫，物物伤杀，当割败赞叹，不拓生地。若见草木不净，即须除却。言四者，四也。为治世者，相似续于其内，故天子有九祀。汉明帝永平十年，天竺摩腾法南二法师以白马驮金像指洛阳，赐于鸿胪寺安置。次年赐于雍门外别建寺，以白马为名，不忘其本，复名为寺。西国深住处名深伽蓝，此云众缘，为生长佛子之道雅也。不得无故登大殿游行，殿安圣像，镜像如佛在，岂得无事游行？不得无故登塔，塔无设立佛像，尚不宜登，而况有乎？若为供养花幡灯等，灯尚无犯。故古德云：无事不须登佛殿，等闲莫向塔中行。不因扫地添香水，纵有河沙浮也轻。入殿塔当右绕，不得左转。右绕明吉，左绕明凶。凡绕佛绕塔，自东而南，即成右绕，非用自首为右。佛旋绕以静目佛为意，故当以佛为右也。文句记云：左回偏僻，以表恶也；右回变异，以表善也。佛发右旋，凡人左旋，故当从佛。不得殿塔中剃拓。生护经云：在佛生净地剃拓污地，以是因缘入地狱中，刀月几鼻，火烧受苦不息，相如经书。绕塔或三匝、七匝，乃至十百匝，须知变数。凡近绕塔向变数，皆有所表。三匝表共三宝：除三毒，净三业，灭三恶道，得值三宝。七匝除七之罪，得七菩提分；十匝除十使，得佛十力；百匝除百烦恼，得百法门。提位经云：长者提位，白佛言：上花烧香，燃灯礼拜，是为供养。玄塔得何等福？佛言：玄塔有五福德。一、后世得端正好色；二、得音声好；三、升天上；四、得升王侯家；五、得涅槃道。何因缘得端正好色？由是佛像欢喜故。何缘得声音好？由玄塔说经记故。何缘得升天上？由是玄塔时亦不犯戒故。何缘得生王侯家？由头面礼佛足故。何缘得涅槃道？由有余福故。华严经玄塔记云：始欲玄塔，当愿众生施行福佑，救畅道义。绕塔三匝，当愿众生得一向意，不觉四喜。不得以立藏等以垫壁。沙弥本无续藏法，或远行及老持之入寺，必须去立念藏。若见二师上座尊述，
街头站立于地，然后问讯。若为二师持杖，师有故问，必报杖，然后答之。吕氏春秋曰：孔子弟子报杖而问其父，主杖而问兄弟，业杖而问妻子，盖尊卑之有分也。若以杖以奠璧，即得轻慢之罪。故习二十五主七节以前当正二过，有以杖以奠璧，原思过慢，遂失二过。宝良经云：有一贤者，面上有国王纹，相师见矣，嫁女与之。后时贤者入寺，杖以四臂，生骄慢故，失国王纹，堕大地狱，可不甚哉？